活得更痛快一点。强排慢打，故作姿态，你们让我有些新奇了。为了尽兴，各位，我就押上全部的筹码了。只有抛却理性，才是真正的博弈。令时，你一定会跟住的，对吧？你要启程了吗？也许会途经你所说的地方。皮诺康尼，你想在梦中寻求什么？我不需要寻求什么，他们不在梦中。啊，恐怕家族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行走的道路不为同。即便这飞鹰他从不瞥视任何他留下命途的痣，总有从阴影中归。他们大多成在你眼中，你还留有一丝的病，这就足够了。在他们彻底消散之后，我会抵达虚无的尽头。愿为逝者哀哭，泣下如雨，重吟杜仲。如潮涌至，临你归乡。你醒了，我在这里等你很久了。梦与梦之间的狭缝，你已见过我了。星河猎手，我本想更早出现在你面前，向你道出一些事实，但我受到的阻拦比预想更深。11次，我做出尝试，却以失败告捷。不知不觉中，我与这世界的联系变得太过紧。艾利欧说的没错，在这片梦想之地，我不如他和卡夫卡那样通晓人心，也没有银狼和刃的一技之长。我所擅长的种种，大多也只适用于无需怜悯的恶，所以我所能使用，那就是向你展示。我的全部。